陕西省宝鸡市奉县的消灾寺至今已有1400多年的历史。相传唐玄宗躲避安史之乱时，在此祈福消灾得以灵验。根据消灾寺官网的简介，近年来顺民众之愿，聚社会之力，古刹得以重修。而且广场上全国唯一动感赐福观音、12生肖观音、24大悲首等佛教人文景观气势恢宏，蔚为壮观。不过消灾寺共45尊度天造像，现在在中共当局的整治下全部被拆除，门楼上的消灾寺也被更名为古凤洲。寒冬杂志引述消灾寺景区工作人员的话说，去年8月9号，当局以山体松动为由突然关闭消灾寺景区，不让民众前来进香。8月13号，在当地警察和政府官员坐镇下，造价900万元人民币的升降式滴水观音像被拆除。一周后，滴水观音像的底座和广场两侧的12生肖观音像以及24大悲首被拆除。消灾寺半山腰造价约200多万元人民币的12圆觉观音像也陆续被拆毁。为什么要拆呢？报道引述当地一名村干部的话说，这是一场政治运动，大型露天宗教造像全要拆。如果佛像不拆，人们都去烧香敬佛，那就没人性共产党了。当局的拆除行动十分保密，几乎都在深夜进行，晚上还有荷枪实弹的特警巡逻。其实中共现在啊，遇到了最大的执政危机和信仰危机。他发现啊，这个共产主义理论实际上是不能够继续下去的。他首先要从表面上维持。那么如果大家都去拜佛啊，拜什么神仙啊，你们最终会抛弃中共，他是害怕这个。消灾寺的遭遇并不仅仅是全国新一波灭佛运动中的个例。去年5月，中共中央统战部开会，声称为了治理佛教道教商业化，要整治大型露天宗教造像。近两年来，全国各旅游景点、寺院甚至陵园不断拆除大型露天佛像。例如去年3月，号称世界最大坐佛的山西省长治市襄垣县的释迦牟尼铜像被拆毁。今年2月，河北省平山县号称世界最大摩崖石刻观音像被当局以爆破的方式摧毁。旅美时事评论员邢天行表示，中共建政后通过文化大革命已经割断了百姓的传统信仰，但目前只剩表面形式的信仰仍然让中共恐慌。老百姓呢，即使他是不懂得了怎么去修佛呀，去敬佛，但是他在形式上可以看出来，他内心是期盼有这个神佛来保佑他的。但是这样的一点点的这个愿望呢，中共都是不允许它存在的。也就是这些佛像的存在，等于是争夺了中共的这个群众。大家都知道，他把所有西方宗教的东西全部移出去了。他说啊，我们不信洋教，我们不过洋节。那么现在呢，对自己民族上千年的信仰，他也是这么做的。在摧毁宗教造像的同时，中共正强行将宗教共产化。大陆各地教堂、寺院里升起了国旗，唱起了国歌，挂起了毛泽东等中共领导人的画像。国家宗教事务局也被并入中央统战部。他想传达一种意思，就是说，在中共这个治理之下呢，中共才是最大的。任何的其他的佛像，你们求助保佑的呢，都没有中共大。人们可能认为他是无神论者啊，其实中共他本身并不是不相信神，通过毁灭宗教，从而达到把人与神隔断以后，他就灌输中共的意识形态，把这个毒素撒向全人类。神的对立面吧，本来就是魔鬼，是吧？寒冬杂志还说，迫害宗教已经成为各地政府工作的主要项目。政府人员迫害宗教稍有不利，就遭处罚或被降职、停职或被罚款。